WordPress 媒体库的应用哈，那你刚有一个观念哦，图片必须上传上去，然后才来再来使用它哈。那这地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在站台的地方展开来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其实你可以先把你要用到的图片先从这里先传上去，啊，从这里传或者在边缘处传也可以。那你看到这边是目前我们的图片在这里，啊，这边还有包含影片，不过影片建议你放在 YouTube 啦，才不会占到你的容量跟流量。网络空间租有两个费用哦，它是算容量，就是你放上去容量多少，还有流量。很多人看一直在点你的影片，那叫做流量。所有的商业网站都会把影片放在 YouTube， 流量就算 YouTube 的。可是是从这里点来，我们从这地方就把它新增上去。啊，我们刚在图片的地方做了这七张图，大小一样，你是可以把它传上去的。啊，传上去什么时候用都可以 ，OK 吗？如果你素材用，哎，我现在做完，可是我来不及编我的页面了，你这边可以先传上去，好，让它等它一下，就等它一下，让它跑完一下。哦，传上去了，好，来，我们再来编辑页面吧。我们来编辑，我们来再看一下哈。我现在回到这里来，好，来，我们先更新一下，再来，好，先你看回到这里来，我来看一下这个个人简介这里好了。我这里想做修改，我这边想做跑马灯的效果啊。这个图待会再教你怎么修，再提醒你。当你点到这一页的时候，要修改这一页选哪一个？编辑啊，当然可以新增页面了、啊。我们有空再说。我、啊、今天第一天嘛哈、哦，来，你看这个我先不改，我要加跑马灯效果、幻灯片效果，这个新增区块，这边就一大堆喽。浏览，好、哦，那这个效果我觉得还是不错。幻灯片，幻灯片就图片可以 slide show 啦，你加几张都行，就像这样。你看到效果吗？那如果要直接给你看喽，哦，那图的大小尺寸是一样，是在影像处理先处理过了，我就把它点起来。那点起来想跟你讲，你这时候再传照片也可以呢，你听懂吗？不过我刚刚已经传到媒体了，所以我再选哪一个，这个就可以了。我们的媒体库，好，来点第一个，打勾打勾打勾。老师把其他加起来可以。建议不要了，通常被处理过是大小一样比较好看。我加一个不一样的给你看了啦，譬如说，好了，加 Hello Kitty 啦，插入进来凑热闹吧。好，到时候播的效果是这样啊。你们看大小一样很统一吗？看起来很好看吗？啊，后来就出现 Hello Kitty 就这样，你就觉得不太协调的 feel，OK 吗？哦，你可以再试一下看看哦。那如果好了就更新喽，就搞定了。